4月13日 ，Source Music 确定新女团 LE SSERAFIM 将在5月2日完成出道，并于江中体育馆举行出道 showcase。可让 HYBE 没想到的是，出道专辑预售开启后，中韩粉丝并不买单，尤其是宫胁孝良和金彩媛的粉丝。大家无法想象，最受争议的成员金嘉兰不仅没有被换掉，反而还成为了新女团的 C 位。宫胁孝良和金彩媛的粉丝虽然众多，但是他们不想让自己的追星行为变成洗白金嘉兰的工具。目前 LE SSERAFIM 的形象已经跌到了谷底，再加上组合出道预告也是问题不断，极为老土的概念让人无语。就连 HYBE 旗下的员工都出来吐槽，直言公司的决策层都是大叔，所以新女团的出道预告中才会出现那么多低俗内容，甚至很多镜头只拍成员身体，不拍头，让人觉得就是女生被审视，观感很不好。有粉丝分析，大概是 HYBE 命里就没有女团，即便有宫胁孝良和金彩媛，有2位前 IZ*ONE 成员，也吃不到 IZ*ONE 的红利。爱豆韩社每日解说最新韩语，欢迎点赞和订阅哦。